什么事情了？说吧，最近有咳血，还说胸口特疼，我一查胸积水，还有可能是肺癌，是不是癌症？是医院确诊。姐，别急，这样买2张到上海的机票，越快越好。这次是来治病的，妈肯定挺操心照顾她。你这每天下班就赶紧回家，帮着收拾收拾屋子，做做饭，分担点。我都说了，我一定尽量做家务，但你不能硬性规定我必须这么做呀。你看你到这份上，你还讲条件？有些话我只能跟你一个人说，有些要求只能跟你提，也不可能去要求我爸。又给你们添麻烦了。妈，那说啥话呢？这自己的爹妈这不是应该的，是不是？你咳嗽的时候捂上点嘴，别招人烦。你说啥呢？爸这是病了，怎么控制得住啊？这不是我说，那咳嗽2声，瞧你把菜都藏哪儿去了？老人心里怎么想？你爸就算没病，他也不能冲着菜咳嗽，更何况痰里面那么多癌细胞，这饭你吃得下，我吃不下。我要真不讲道，我当着你们的面我就把菜扔掉了，我还自己拿到一边去。这样啊，你们呢？先做个胸透，抽个血，实在不行再做个胸腔穿刺，得确诊。因为这2家医院都已经确诊，就是再胸刺什么的还有必要吗？我是医生，我说有必要，他当然有必要。那个别听他的，不懂医。这娟咋的了？又生气了？没事，甭管他们，先送您回家吧。不用，我们自己行，上班去。怎么了，李娟？跟亚萍吵架了？没事。 2家医院已经确诊了，现在就是怎么治的问题。他凭什么让我们再花一笔钱？我不是心疼那几百块钱，我是心疼你。你看他都那样，还什么胸刺抽血，正常人都受不了，他受得了？能怎么着啊？现在医生是老大，检查结果出来了，证实是肺癌。那不是废话吗？病人的存活时间呢，也就是在1年到5年之间吧。我们医院的治疗态度完全取决于你们家属。怎么样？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治，不惜一切代价都要治。住院以前啊，先交1个疗程的费，大约是3万块钱左右。好，没问题，3万。什么叫不惜一切代价？砸锅卖铁啊！医生都说了，治得好也就5年的命。那5年你爸死了以后，我们怎么办？我们不过日子。是我爸生我养我的爸。那我跟医生怎么说呀？说行，你别治了，你直接扔马路上等死，行吗？不是这个意思吗？家里统共就这么多钱，你客观一点好不好呀？万一你把钱全花完了，你爸的病只治到一半怎么办？我告诉你，爸现在最好的方法就是保守治疗，卖手卖肉都不用你管。看样子了，我也没必要跟你商量，因为你很有主意。对后面怎么办，自己看着办。你赶快回去歇着，现在就不行。男人你不睡觉能得病，你工作哪有空啊你？实在不行的话，我跟亚萍1人1夜。要不那样，我治2宿，你治1宿吧。那个啥，我就替亚萍那宿，给你定了。什么就这么定了？我不同意，我累了，你们慢慢商量吧。什么女人呢？那是不贤不孝的玩意儿。行好，既然你也不想听我打听到什么，那我就不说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还以为你真有这个志气呢。今天蔡姐跟我说，现在治疗癌症是中西药结合治的比较好，而且中药比西药便宜很多。人你是看他的钱去。答应先报第1期的70%了，第2期呢我再去摸呀，赶紧筹备开始第2期的吧。爱死你了，姐！我爸单位同意报销了，咱们只用承担30%。哇塞，3座大山单掉2个了。我明天去单位先支3万，然后你想办法给我。我想过了，这3万块钱是应急。我礼拜一要是不把预付款打过去，医院要撵人的。你刚刚一讲，这毛病应该讲了，就是讲侬现在多钞票，就等于是少钞票。没有的，我以后再也不养你们了。加便当要加，要么就房子搞里的。晓得了，他要钞票就不要搞细嘴了。多少钱2000块钱左右吧。这样，我们回去商量一下。不过得尽快。如果您父亲现在要是中断治疗，就得先搬出去，再搬回来有没有床位那不一定。我定了，不用商量，不用回商量。娟儿，其实爸还问你呢，说你这2天怎么没去看？要省钱，看不起。娟儿，我对不起你，因为我下半辈子我报答你。亚萍，你姐怎么还没来电话呀？疗程都快结束了，怎么还没信儿啊？你别急，我姐说她在那边盯着呢。你姐的电话。喂，咋样？亚萍在咱爸咱妈厂的厂长办公室住下了，最后就给我报了400。你老公快死了，叫你卖房子，你死活不房子我也不卖，我留着等我改嫁以后，我招人进来住，知道吧？我掐死你！他妈都住医院了。告诉妈，你骂了他妈什么话？我说他妈不肯卖房子，是为了等他爸死了以后，带着房子改嫁。妈，我给你打个预防针啊，我估计你的钱暂时还不回来了。我一定让亚萍他们家把老家的房子卖掉。对，娟娟，这次你得听我的话。老婆嘛，永远是外姓。你要想融入一个已经组成了几10年的家庭里，除了忍就是忍，要么你就不要这个男，要么你就忍，没有第3条路可走。李娟，我是觉得你别走我的老路，别等出了大事了才忏悔。把老家的房子卖了，让你姐带着钱过来，给你爸办出院手续。看，跟亚萍啊商量，接你出要一个好医院。不用了，这个地方挺好的。亚萍他爸跟你说这是好，可就是太贵，第3期走不出来了。不治了，咱们回去。人这一辈子谁都躲不过这一天。我妈把房子卖了，爸的病也不治了，把你的3万块钱。
你到医院找这个宋大夫，蔡姐介绍是我们能承受得起的那种。亚萍，我知道，如果就这样不治你爸的病，你会后悔一辈子的。哎，看着我去，不香了。你要是早点找我就好。我们这里新引进了亚氦冷冻治疗法，对这些不能手术的癌症患者特别有效，价格也不贵。可是现在你们看，化疗的剂量特别大，再往后吃什么都不管用。你父亲的病是谭教授看的吧？对，咋个？叫吉宁这一刀。跟你商量点事儿。我想娟儿回来住。刚回来我住的。你想他这次不是也出了1万块钱住院费吗？那不都是你的钱吗？他的钱都从他妈那借。我还他们家，我不沾他们家的。穿着高跟鞋跟我走这么久，累不累啊？还好啊，最近脸色特别不好，可能是昨天晚上赶稿子太迟了吧。你以后别老这么累着自己啊。